大家好，我是小天。前几天有一个粉丝在问我，就是说变频空调它的外机风扇是没有电容的。关于这一个问题呢，我们要分几种情况啊。首先的话，它的压缩机的电容它是有，它是在那一个主机的滤波电容的电路里面啊。那一个的话我们就不讨论。但是这一个外风机电容的话，我们就分两种情况。要看它的那一个外风机电机是不是全直流电机。如果是全直流电机的话，多数是没有电容的。但是如果就是说它是一个交流风机，或者说不是全直流风机的话，它一般是有电容的啊。然后赶巧今天呢，我就碰到了一台美的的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是美的的板，对吧？美的的一个变频空调，它的故障是什么呢？因为它那个地方不是很好拍摄，所以我就直接把它的板取下来给它修这就行。它是压缩机工作了，但是风扇不转，而且我去拆的时候呢，这个电容啊，明显的已经变形了，对吧？它这个是个2.5微法的，然后它就是压缩机工作，风扇不转，导致它的空调不正啊。像这种情况的话，它这一个不是一个全直流风机啊。像这种的话，它就是有电容的。如果就是说，有一种外风机电机，它是全直流电机的话，像那种的话，多数都是没有这个风机电容的啊。像那种的话，我们一般就是修板，就是换板，怎样处理。但是像它这种板的话，我们就只需要更换这个电容就行了。看到没有？它这个形状都变了啊，2.5微法的。现在我就打算，等下这个东西也给它刮掉啊。等一下我就打算直接拿个电路铁给它换一个2.5微法的电容，这台空调就应该能够恢复正常啊。现在我们先拿个电路铁，把它这两个角给它松了，把这个电容先给它取出来啊。我们直接拿一个电路铁，把这个地方融化以后，这个电容就直接给它搬起来了啊。看，它已经严重的变形了。然后这是一个2.5微法的，然后我们直接找一个给它装上去。这是个针脚电容啊，针脚电容的话，我刚才找了一下我没有，所以就给它装一个这种电容，也是一样的，它也是2.5微法的。然后我们把这个线直接给它接上去，这是一样的，并不影响。等一下我们还需要把它这一个电容啊融化的这些残留物给它清理干净，把电容焊上去。再开机试一下给大家看一下啊。它一般就这种毛病啊，那板没坏的。像前几天粉丝就是说特别关注我这一个电路铁，这电路铁是没什么好稀奇的啊，扁头的也有，尖头的也有，这个大家就不要纠结这个事情，就是说看习惯，想用哪种就用哪种就行啊。等会我们先把这个电容接上去，把这里给它清理一下，试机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电容的话，我们就直接换上去了啊，这是烂的，然后就是这样子，直接给它焊上去就行了。这个板就这样维修的，一般的师傅他都会说是这个板坏了啊，多赚点钱嘛。然后这个流啊，就是说电容留下的这些东西啊，这个东西也一刮就掉了啊。然后这一头的话，电容的话，我们直接给它焊起来。然后我们现在就给它装上去，试机看一下啊。一般就是这样子的，也就是换个电容而已。因为有很多师傅会跟你说没有电容，没有电容是因为修板的费用高一些嘛，可以多切一点钱啊，这是生存所需。然后这个板呢，其实我刚才换的这个板对吧？电容在这里，给它装上去。然后开机，现在就叫老板给它开机试一下，看那个风扇会不会转啊？一般就是这个电容有问题，如果不行的话，我们再去修板了啊。好，现在板已经给它装起来，准备开机给它试一下。开机了吧？大家看到没有？它的风扇又转了。这个就是它这个电机，不是一个全直流电机啊。像这种情况的话，其实大家也看到了没有？它这个空调就是说当时师傅给它装的时候铜管不够，所以它那个风扇朝着墙壁吹，这也是造成它这个电容损坏的一个原因啊。像这种的话，一上手就知道是这种原因啊。然后管子的话，小管已经湿润了，看到没有？颜色深一些小管。好了，压缩机也启动了，风扇也工作，它内机就肯定变冷了啊。等一下我们要做的就是把它这个外机啊给它换一个风向，让它这个风啊不要对着墙壁吹啊，不然这个东西还得换。好了，等一下我们再到里面看一下，它制冷效果怎么样。然后试机完成以后，我们把它这个空调就说这样子摆一下，因为它也不打算加管了啊，这里这么高，它这个位置也不够，就说直接给它摆一下，让它这个风啊不要对着墙吹，那边还有一点余地就行了啊，不然这个东西又会坏的啊。
现在我们装起来，这台空调就维修完成了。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大家如果还有什么家电方面不懂的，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我看到的都会第一时间回复的。感谢观看，再见。